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教大家如何设置现金账单和发票，自动计算四舍五入。首先点 Tools， 打开 Options， 点 Customer， 在53 Surrounding Sales Invoice 打勾，在53 Surrounding Cash Sales 打勾。如此一来，就可以在开发票或开现金账单时，系统自动计算四舍五入啦。大家学会了吗？